仇已在手中，给我找些更强的敌人。喂喂，能听见吗？弹幕刷新走一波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奸邪。蜘蛛打野买个绿弹这么稳，不灭卡牌有点夸张了，说一声。德玛西亚永世长存。这个蜘蛛基本记了，强的敌人，把先往回拉呀，我升四就了。才12个刀，蓝区三足矣。永世长存。战斗之心，誓死方休。消除不公。
两个满血不好杀、啊、算了，等六级了。兄弟姐妹们，和我并肩作战吧。五级杀六级，保护忠良。为了父王，这边也要飞我了，但是我又差点点钱。谁敢违抗我的意志？他飞中路去。一个杀两个，永世长存。等一个大来直接抓下，绕波视野了。这蜘蛛没闪，他想闪现一，我想救他们 AD。
大没给。他这个恶心人，塔不要，线不要，过来烧野。上塔直接爆了。让除奸邪。是长存卡牌到跟梦魇到互相克，但是还是梦魇更克卡牌。
你的上路这丢的针眼放了一整把都没拍，还在。查询一下真实比分，队友。减去我这15个，其实我们这边好像还劣势。这忙着大感觉这么久啊，跟有个七秒一样，我都拖了这么久，他大还在。我刚才都觉得他大结束了。对面又看到了希望，藏一卡牌跪机。好理解，他这比较团队大好的快多打支援没问题啊，为什么要拿来打伤害呢？养队友不也行吗？你们格局小了。不行，得认真玩了，优势不大了，这样主要是我们这边都大人头啊。再来两波的话，对面还是有机会翻盘的。先弄这滑板鞋来。我的身上还有个300，来个大龙吧，小区环境吗？对面这么菜，没有啊，这是一区人机啊，你看着上帝视角，
你都不要说这些什么一区翡翠了，黑色翡翠了，这好像不是一区，这是黑色的。你职业选手开封王者一两千的，你都觉得他玩的菜啊？这是翡翠人机啊！先弄滑板先，直接一刷扣，直接扣住三个，刚好他们三个人站一起。对面能复活了，下波再来吧。姐妹们，我并肩作战吧。应该钱够了，2850。为了父王，一球先拉一下。这个锤石反应比 AD 要快啊！我打这 AD， 这 AD 都没反应过来，这锤石已经反应过来了。四个头，35000的伤害。